你知道古人对于秋天都有哪些唯美的雅称吗？收藏记录一下哦。第一叫火落，火落就是鼹鼠消失，初秋来临。李白就写过当君相思夜，火落清风高。第二叫三秋，我们知道秋季分别为七月孟秋、八月仲秋、九月季秋，这三秋指的就是九月季秋啦。像王勃在《滕王阁序》中就写道：“时为九月，序属三秋。”刘永也写过：“三秋桂子，十里荷花。”第三叫九秋，我们秋季有多少天？九十天，所以有九秋之称。第四，秋天也叫做金秋，按照金木水火土这五行的说法，这秋啊在五行中属金。秋天还叫做素秋，因为秋天呢属金，其色为白。像诗圣杜甫就写过：瞿塘峡口曲江头，万里烽烟皆素秋。秋天还称作是高秋，指的是秋高气爽。这么多雅称，如果我们都了解的话，读起诗意来就会别有一番风味呢。所以你收藏记录一下吧。